甲流后咳嗽止不住，别乱吃药，教你一招清肺又止咳。今年甲流太猛了，一波接着一波，而且后劲还很大。很多人在发热、咳嗽、肌肉酸痛后，身体慢慢恢复了，但是咳嗽一直止不住，那该怎么办呢？今天我老婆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家人们点赞欢迎。家人们大家好，你们呀是不是甲流后反复咳嗽咳痰，嗓子里面总有异物感，严重时咳得呼吸都会进，止咳药、消炎药吃了一大堆，但是咳嗽就是不见好，也不要硬扛，不然很容易落下病根。在中医看来呢，这很可能是痰热壅肺导致的。如果痰热腹结，壅闭于肺，气机受阻，肺气呢反而上逆，就容易引发咳嗽，而且咳起来很难缓解。这种情况还会伴有咳痰黄稠、胸闷气喘等等症状。这个时候呢，不光要止咳，还要清肺。可以记住一个药，停背胶囊，是在4大名方的基础上科学配伍而来，由北芩、栗子、麻黄、川贝母等14味中药组成，有清肺化痰、止咳平喘的功效，可以对症调理痰热壅肺导致的咳嗽不停、痰多黄稠、喘息不止、胸闷、嗓子干痒等等症状。除了用药呢，平时还可以多喝温水，保持呼吸道湿润，在房间里面放上一盆水，增加室内的湿度，避免空气过于干燥刺激呼吸道。家人们记住了吗？点赞。